OK。好的，然后那我们是第3组，我们这次期末是做一个 Red Dot Learning Assistant， 就是一个学习辅助的东西。那首先我要说，就是我觉得我们这个产品就是概念非常棒，为什么？因为我们回想一下我们以前，这是我们的一个大纲，就是我们等一下会讲的过程。那回到我刚才讲，我们回想一下以前我们在背单字的时候，我们通常都是把单字写在单字卡上面嘛。那我们就是翻着一个单字，一直背单字，然后再翻到背面看它中文意思。那这个过程很无聊，然后背诵效果又不一定很好，因为你会发现，你真的要记忆完一个单字的话，你要花很多时间。你可能一个单字你要背个5、6次，然后可能要花个好几个礼拜重新背诵，你才可以把它背起来。那我们想到这个问题，我刚刚说为什么我们觉得就是这个概念很棒，因为我们想到的概念就是我们把就是实际上物品做一个我们就是把它叫做实体超连接这个东西。就是什么是实体超连接呢？就跟下面这个图有点像，就是如果我们可以指着一个东西，然后就会有一个荧幕或是任何一个东西显示它的资讯。那拿我们这个背单词来说，就显示这个东西的英文是什么的话，那这样感觉会不会就是比单纯把单词写在卡片上面，把意思写在背面，这样会比较有趣一点，然后比较有记忆的？那如果我们再想一下的话，那如果不是只背单词这一块的话，那因为现在像我们就是我们这个网络上边很多空间有很庞大的资料库嘛，那就拿野生的昆虫跟雨林的昆虫来说好了。我们现在有一个很大的昆虫资料库，那如果你没有经过4年的昆虫系的训练的话，那你要怎么快速的辨别一个昆虫它的到底它的学名是什么，到底它的背景资料是什么？那我们想到就是这个也可以用这个实体超连接概念，就是我们只要指着一个东西，它可以马上显示出它的资讯，那我们就可以省掉说我们把它的样子记起来，然后回去再找一台笔电，再找一台电脑，然后上网去把它自己查出来这个过程。所以这是为什么我觉得我们这个概念很棒的原因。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下我们就是这个就是我们目前这次要 demo 到底是什么。那我们这次 demo 还是以单字为主，那就是我们会把我们需要学习的物品先放在我们的相机范围的截取范围内。那我们只要用我们雷射笔的光点指到我们想要学习的物品上面的话，它就会显示出相对应的单词卡。那我们只要把这个过程设定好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看着物品学到这个单词。那我们也同时做一个复习模式。那之后我们 demo 等一下 demo 时间就会让大家看一下，就是背诵跟复习这2个功能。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下说我们是怎么把这一项东西完成出来的。那首先呢，我们第一个就是要抓相机的资讯嘛。那抓相机的资讯呢，我们需要把它对应到我们的一个 XY 坐标上面，因为我们的相机是必须要判断说红点的位置。那我们红点位置的话，就会有一个这个视角这个范围内的一个 XY 的坐标需要去判断。那这是我们第一项做的。那我们抓到红点这个位置之后呢，我们会再去判断说我们现在要进入哪一个 state。那 state 之后，我们会在下几张投影片详细再解释。那我们决定说现在是哪几个 state 之后呢，我们再把相对应的动作跟这个红点的位置做好连接。那我们基本上用到一些 controller， 就是有用到 Flash controller， 就是我们把原本单字现在目前是存在 Flash， 然后还有 SDRAM 跟那个我们用的这边的几个 controller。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简单快速介绍一下我们就是一些细节的资料。那就会有方块图跟我们怎么找到红点，跟我们红点切换的一个步骤。那接下来就是请李彦荣来解释一下方块图的部分。就是把刚刚有类似，就上张有3个步骤嘛，就把它如果用方块图显示的话，就长这个样子。就是简单说，会有相机，然后相机进来了之后，那个资料要找红点的就写在 root RGB 的那个地方，然后红点的位置就输出给 cursor，cursor 会判断说现在这个红点它是做什么动作，然后决定说要进入哪个 state， 然后就把那个做的决定丢给 Flash 与 SDRAM， 就是让
要让去显示说现在那个 LCD 上面要显示哪一张图片。然后我们要怎么找红点呢？就是像若组 RGB 的话是原本 CCD 的资料进来，然后每个 pixel 要转换成 RGB 的资料，然后就在那个时候我们就判断说那个红点是不是够红，如果够红的话就表示说是我们黑色历史的那一点，然后我们就在每一个画格，就每个 frame， 它在最后的时候输出那个我们找到的 XY 坐标，这样的话我们就一个画格就会只找到一个坐标，然后我们也设定成，假如那个红点关掉的话，还有那个 XY 坐标会停留在原本那个位置，这样会对之后那个手势侦测会比较方便。然后我们为了要让侦测那个红点更方便的话，我们把相机的曝光度调很低。曝光度调低，除了可以让整个画面都只剩下雷射笔之外，还有另外一个优势就是它的那个 FPS 就是 frame per second 会变高，这样的话就可以让我们手势的侦测更黏密。然后我们接下来就关于那个手势要怎么侦测或者是 cursor 的部分，就交给于凡讲解。就再来我来讲解这个 cursor 这个 module。就是 module 主要有做3件事情，就是第一件事情就是会有一个 setting 模式，就是 setting 这个模式就会告诉这个我们第一 to 就我们这些点在它辨识的是在哪个位置，然后当它 set 了过的话，就把这个点记下来，然后每个点都会有一个对它来说都有一个框框一个范围。当我们那个就是红点进去的时候，就要红点回传坐标进去的时候，它就会回传这个点的 state 是 in， 然后每一个点就是随着它 set 的那个顺序有优先。就是最后决定是有优先顺序，就是以免那个对它区域是重叠的。所以我们在 set 的时候可能要小心一点，比如说比较远的东西可能要先 set， 要不然它可能很容易被挡到之类的。然后呢，再来第二个功能就是它就是再来2个功能都比较像是贴近使用者，就是它可以辨识我们红点正在做什么动作。就是因为刚刚弱头 RGB 的 module 会传给那个 cursor 就是红点的坐标，但是就如果可以想象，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可能随便挥一挥到那个东西，它就以为在里面了。所以就我们做了一个很简单的改变，就是让红点停留在那边一段时间，就是一段时间之后才会就是代表它在里面。然后这样其实不用担心手抖，因为刚刚李彦荣也讲到，就是我们有做到，就是当你红点不见的时候，它坐标会停留在上一个最后的。然后因为那个曝光度有调低，所以基本上它不会在这个时候去找到别的红色点，就它这个时候其实只看到亮度很高的雷射笔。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我们只要到那个点，然后把那个点给取消掉，就是不要按到，它就会以为它觉得它停在那边，就会到那个 state。然后再来第3个就是辨识手势，就是我们弄了一个就是简单的方法来辨识一个就是辨识一个从下到上的手势。那这个是这个手势的那个状态的那个流程。那这边少画就有一个箭头少弄，就是 waiting 到 initial 左上角那2个。就那个微型到initial那个箭头也是空心的，就先想象一下。那其他的就是正常的，就是实心的箭头就是正常的运作那个流程。就是如果经有这个流程，它就可以判断这个手势是就是下到上，然后简单讲的话就是 initial 就是你的红点要不见一阵子，它就会开始进入 waiting， 就会经由箭头到 waiting。然后 waiting 是你的红点在出现一阵子，然后它就会开始要找你的第一个点。那假设它一阵子没有出现 ，waiting 就会变回 initial， 然后那再来会找第2个点，然后剩下还有几个状态，我用那个就是下面的图示来表示。那假设现在进到第1个状态，是在 confirming point 1， 就是你已经有一个点出来一阵子了，它从 waiting 变成 confirming point 1， 就它这个时候会期待你就是回传的红点，就是 cursor 找到的红点会跑到下面这个区域里。那它一跑到下面这个区域里，就会再跑到 confirming point 2， 然后它会再期待你就是再跑到下一个区域。那这一小块只是要
就是配合前面红点要不见再出现一阵子，是为了让我们的这个动作不会跟我们平常指别的点的重复到，不然很容易会就不小心就切换到，就它就有我们的比手势，就这样子可以确保它在直线。然后因为有那个红点要先消失一阵子再出现一阵子的关系，所以也可以让它不要随时就出现。那再来到跑到 down up 的时候，这个时候有两种，当它往上跑的时候，就会进入往回的阶段，往回的阶段就会进入到第4个 return。那 return 的话，这个时候它再往上跑到那个 initial 点的话，它就会辨识完手势。那这个时候如果一往下跑的话，就会进入到那个空心的那个箭头，然后就跑回 initial， 因为表示你其实不是在做一个下到上的动作。那这个时候，那回到 down up， 那如果这个时候我继续往下的话，它会一直在 down up loop， 所以你其实就不需要记它那个往下到上要就是弄多久，所以你可以一直往下，然后再往上才会进入 return， 然后你只要一往上它就不能往下，所以它真的就是它最后可以做到就是那个手势就是下到上这样，然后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很大的箭头没有画出来，就是这些所有的 state。就是当你整个动作就过太多，就只要一进到 conforming point 1，就会有一个计时器在跑。那计时器如果跑很久还没有进入 complete 的话，全部都会回到 initial， 所以手势不能做太慢。然后这样目前实测的结果，大部分状况下是不会跟我们平常运作那个重叠，就是确实可以看出一个手势来。我们就是因为时间很短，所以我们现在做重要的功能。那我们之后想说，因为现在Flash存单字卡总量其实算蛮小，所以我们之后想说可以用 SD 卡来存。然后还有手势，我们刚才已经解决大部分的路线问题，但是就是因为有时候还是会误触，所以我们这边还是想说做另外一个改进。然后还有如果可以直接用触控面板来输入手写单字进去的话，这也是一个还蛮方便的一个功能。所以是我们3个就之后有时间的话可以继续完成的部分。那接下来就是我们来 demo 一下我们的这个产品到底要怎么做。就是我们是它会显示在这边，所以可能比较看不清楚。就看它改变就好了。大家可以靠近一点，就是因为我们是显示在这个小圆上，所以让我们测试一个东西，因为刚刚换过位置，照亮，然后对，有看吗？好，这样就 OK 了。然后我先介绍一下，就是我们这个做起来有点像是，就是我们产品会给一个提供者使用，然后提供者会再给他们的使用者使用。就比如说现在进入到有点像是一个小展览室，然后那个人就把一些东西都设定好单字卡，要叫他儿子进来要考他，然后他儿子会拿这个开始有哪些单字，然后在哪里。然后现在我们设了几个东西，就是我们待会要 demo 的东西，一个是 iPad 这边的 iPad， 然后再来是这个饮料全吃茶，然后还有那个磁铁，然后这个是叫我们过来设什么？大门，好，这个公告代表门，然后再来就主要是这几个东西，然后再来我们要先进行那个 setting 的那个动作。然后这样就很快速的 setting 好了，就我们目前做的只有4个点，然后这个时候跑到如果没有点的地方，它就会跑到这个封面图片，然后希望没有 set， 我可以看一下。好，这样没有问题。就是这个时候，只要我们把那个就是我的 red point 跑到同一个随便一个地方，就是他可能他儿子不知道 iPad 什么东西，他就跑来指他，然后他就跟他讲这个 iPad， 然后中文其实就是水宣听，然后这个时候随便来指这个纯吃茶，然后它就会变成 beverage， 然后饮料，然后就随便来指这个公告，然后公告的话就会变成 door， 就公告代表 door 了，然后再来还有一个磁铁，然后这个磁铁，然后因为
因为它其实很多东西不太，就反光不太容易，所以就是因为反正那个红点不见会留在最后的位置，所以你只要在那附近那个点附近出现一下，它就会知道是那个东西。所以红点不见没关系，手可以很随便这样弄，对。然后这个是基本的梦，然后再来要侦测手势。那侦测手势的话，这有些时候可能会失败，就是我先弄一次给你们看。哦，对，这样就变成这个梦。然后然后这个手势基本上就是这样从下到上，然后它可以避免就是比如说我现在无聊了，所以我就停一阵子不知道干嘛，然后手势。我停一阵子不知道干嘛，然后我再从一个点开始，然后再要往上手势，然后它就会再变，没有变回来。啊，等一下，停一阵子，然后再从下到上。对，预买衣服这些。哦。然后就是我现在很无聊，不知道干嘛，我要换一个 mode， 然后我就停一阵子，然后再让它从下到上。有吗？有。跟风的问题。一阵子下到上。我试试看。都太快。对，然后我们再来展示另外一个 mode， 就是现在换2次给你们看，然后再来就是，然后这样子，然后再下到上，有吗？然后这个时候就会变成一个复习的状态，就是他刚刚总共看这4个单词，然后这个时候，假如他现在知道door 是什么，然后就来指看，然后他以为这个是 door， 然后发现不是，这个是 beverage， 然后再来，让他再回去找 door 是什么，然后，我刚不小心指到 iPad， 有人想上来指看。好，我们 demo 差不多就这样，谢谢大家。